艺术的价值由谁决定？除了画家与藏家，艺术的世界里还有应运而生的画廊、博览会、拍卖行、美术馆等各种相关产业，各自独立又互相牵动、互相影响，就像是艺术的生态圈。那么在里面，谁是生产者，谁是消费者，谁又是分解者呢？每年三月的香港特别艺术，街上处处可见亚洲巴塞尔艺术展的广告，这可是当今公认亚洲最高水平的艺术博览会，拥有历史和巨大的交易额，被视为亚洲艺术市场的晴雨表。来自全球各地的200多家画廊汇聚在此，端上艺术家最新的、最重要的、最吸睛的作品，就是为了虏获藏家的青睐。在这里，你可以看到世界级的艺术专家、艺术家、藏家，当然还有大大小小明星以及大大小小真真假假的名流。从最经典到最年轻，从绘画到多媒体，各时代各类型的作品让人目不暇接。今天展览一结束，入夜之后更是精彩不断，各画廊与机构争相举行 party 晚宴，镁光灯追随着明星、运动员、艺术家在香港穿梭。当然，在这藏家云集的夜晚，一场慈善拍卖更是不能错过。这样的艺术盛会在黄绸交错之间，最容易听到藏家与卖家之间的珠玑妙语。